他生意不好是有原因的。看见回不得真假厨子说，延边珲春镇海贝烤贝仨人664。我去过这家店，不见得他的分店也好吃啊。这啥玩意儿？没有毛蟹。毛蟹没有，现在有点贵，然后空掉了。帝王蟹190，你说那我来一个板蟹吧，好贵啊！它还活着吗？它不动了。别人家个小的都是150左右，大的160，他家一小个的190，他家贵。就我还没吃饭呢啊，看他池子里那海鲜都不太灵光，状态都不好。这仨扇贝啊，95一斤，1斤927，187块1毛5，我成贵了。咱不说别的啊，他店里一个人都没有。首先气氛就不如延吉那边那个。这贝柱裙边口感说得过去，这个倒是新鲜。鲜活一个合60多块钱呢，真不便宜。这黄贝仨65一斤，1斤08钱，70块2毛。口感也可以，确实肯定是鲜活的。还是牛肉38，我记得去年吃那个，我说它牛肉质量很好，说得过去。肉这边筋膜比较多，脂肪含量不是特别大，但是你还是能吃出有一点点那个牛肉脂肪的味道。就是在延吉吃那个好吃，这也差点意思。这就是恶性循环，越没人他就没备东西，不备东西就越没人，这东西的品质越来越差，你就人越来越少。哎，板蟹155一斤，2斤328，368块9，我天哪！哎呀，先尝尝它的蟹腿吧。蟹肉的鲜甜的味道在，口感呢也还可以，蒸的确实有点老了，肉都缩的有点狠了。咱们上次在延吉蟹的是蒸好，拿过来当着咱面给拆，当着咱面拌。我记得他把蟹腿什么的都帮咱们给卸开了，给拆开了。人家这都弄好了，给拿过来，少了一种那个参与感，这真的差很多。哎呀，尝尝拌饭吧，蟹膏拌饭，吃不太出螃蟹的味道，你是蟹膏、蟹黄。什么没有那个味道，就是海苔的味道，拌了点米饭，这个完全没有在那年吃的那个那么香的感觉，没有，甚至可以说它不好吃。我来这儿是因为在延吉的时候给我留下了非常好的印象。做总结，664，3个人没怎么吃，就人均没有参考价值。你说他生意不好是有原因的。原来觉得很好吃的店，有个分店我就来吃了，来了会发现我差距很大，渣渣。